好可惜，感觉你跟女生很配。我跟他讲啊，我以前是跟女生很配的，就是好多女生喜欢我，但是就是现在变成点童了，就是熊圈天才了之后，就是女的看到我第一反应就是，哦，他是个 gay 子啦，就是纯 gay 子，就是会被大家一瞬间发现。换件衣服吧，这个衣服不好看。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行李箱。就是我现在行李箱就是压根都不收起来的那种，因为每个周都要出去，就是每个周都会有酒吧活动，像我的这些护肤品啊什么的我都不拿出来，因为我知道就是你把行李箱收拾了，下个周又要开始装，所以我压根都不收了。你怎么变成馒头了？就是人上了年纪会发福啊，发福了会长胖啊，就是这样啊。你平时喜欢喝酒吧？今天就是喝酒了。最近喝酒脸有点喝垮了，但是我在8月20号就不会垮了，因为我有预约8月20号做一台手术，去做一个就是面部脂肪的一个迁移的手术。就我现在所有的心情都在等8月20号。再讲讲吊水的经历。好，那我给大家完整讲一次吧，因为这个也是我想警告所有就是喜欢夏天去玩水的人。我本身是一个水性很好的人，就是游泳是完全 OK 的，但是在大自然的面前，就是你再会游泳的人也是会遭殃的。因为我在攀爬那个瀑布的过程中脚滑了，然后头着地，从瀑布的那个就是旁边的石头直接跌入到那个瀑布的正下方，然后在水下待了差不多2分钟吧，就是几乎到濒死的状态，整个肺里已经灌满水了，然后是肾上腺激素，然后让我在触底了之后就是挣扎了一下。我在想，如果说当时是一个小孩或者是一个妇女的话，可能就遭罪了，就直接沉在水底，就完全露不了头了。我最后想办法露了一点头出来，然后就被救了。我跟你讲，我跟你们讲，我在落水的时候，就是我还很平静，就是我想着，快点游出去吧，快点吧，在水下不要待这么久了。然后呢，我发现自己完全陷在那个水牢里出不来，就被娜美的 Q 给 Q 中了，然后结果是一个长达2分钟的一个硬控，然后我出不来之后，我就想好无奈啊，好悲伤啊，我在想，妈呀，我交代在这儿了，就是这种感觉。我在上岸之后吐出来的水差不多就是矿泉水瓶能吐满2瓶，就是直接吐满2瓶矿泉水瓶。主播，你经历过后对人生有什么新的感悟吗？就是对人生最大的感悟就是除了生死别的事情都不重要，真的就是人死如灯灭，就是你死亡的那一刻就什么都没有了，很无奈的感觉。主播有几个孩子？就1个。哎，我跟他讲啊，就是我刚生小孩的那个时候，大家都在嘲讽我说，现在 gay 圈的时尚单品是小孩。我也是那么觉得的，就是我要小孩的那2年，正是我就是最风光、真有钱的那2年。但是其实，如果让我再选的话，我其实不太想要小孩。我是94的，今年31岁。养孩子负担还是很大，很多隐性支出。对，就是生小孩的话，可能大家老是在问最低价多少，就是如果说你一直在考虑最低价去生一个小孩的费用的话，那我建议你不要生，因为从你开始要小孩到小孩出生，他的每一分每一秒都在燃烧经费，他的生病，他的吃，他的穿，他的心情，他的状态，他的上学，他的早餐什么，全部每一分每一秒他在燃烧经费。有跟女生接吻过吗？有啊，但我还是觉得和男生接吻更爽一些。我恐女，就是我可以大胆的告诉大家，恐女，害怕女性。但是我跟女生做朋友可以，就是我们一起玩，一起喝酒，一起搂搂抱抱，一起什么的都可以。但是你要让我跟你接吻，然后要让我就是搞一些那种事情的话，为什么这么大胆的放开自己的身体？因为很好看啊。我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感知到这件事的哦？因为我从去年的10月份开始，然后就是在家里有自拍发，就我发现我的身材蛮不错的，然后呢我就拍了一下，
因为以前我不太爱跟身材，我就是老跟脸。然后跟了身材之后，我发现好蛮好看的，然后越健身越有动力。然后呢，我就发现自己美是需要被鉴赏的，需要被大家认可的。然后我就跟了推，然后跟了推之后就发了很多大胆的照片。然后那段时间就风头很盛嘛，然后也是被很多朋友以及就是粉丝有被劝告一下，就如果说我再这么大尺度的玩下去的话，迟早把自己玩进去。然后我就收敛了，我就没有再跟了，然后网上的图片就开始少了。以后不红了会有心理落差吗？对，会有。我觉得这个世界上最悲伤的事就是衰老，就是我经历过鲜花和掌声，经历过大家的疯狂的喜欢和波涛汹涌的爱之后，如果有一天我就是不被大家喜欢了，或者是变成非常……你太小资了。我太小只了，我还要怎么大只啊？但是你穿裤子吗？你别把我吓到了。我没有穿啊，穿了穿了裤子。我想说什么来着？我想说有很多人其实都在暗地里举报我，就是不停的举报我，不停的希望我就是出事啊，希望我死掉啊，希望我就是各种怎么样。可能他们觉得我占的公共资源太多了吧，但其实我还好我只是单纯的做我自己，真的，就是我真的只是单纯的做我自己，但是可能就是妨碍了很多人的，怎么说呢？这是他们的路吧，真的就是有看到后台很多那个就是私信的恶评，你知道吗？恶评，我这个可以说吧？就很多人对我的恶意很大。你去吧，你去了我就举报你。就是只是给大家说了我要来南宁，然后要参加一个就是酒吧的活动的时候，就有人说行，那我马上就举报，就南宁的 IP。所以你到底有没有被吃？我没有我没有被吃就是帅可能不太强吧，就是比较。你还敢讲这个？2个号现在都在播，2个号都没了。好心。为什么被抬了？还不是就是因为就是在直播间里有人在问这些就是类似于擦边的事情，然后我就百无禁忌的聊。好。不要讲别人，也不要讲这些。好的，我现此刻在南宁，然后下个周是在杭州。有没有杭州的小伙伴举个手？有没有杭州的小伙伴？就是我下个周在杭州，然后再下个周的话是在贵阳。感觉你现在很自洽，我现在就是一个比较自洽的状态啊，很开心的样子。因为就是我以前老是想到跟那个小白一起拍段子去就是比如说去拍什么足字旁一个诗是什么字之类的，但是我其实完全没有任何网感，就我们做不来这些，反而就是跟自己的日常啊，比如说到哪去玩啊，然后组织一些活动啊什么的，我还比较擅长。我比较擅长线下的，就真正的网络上那一套，我反而不太会玩。就是比如说直播间打一个 PK， 弄的就是很那个 PK 怎么来说？这叫什么来着？就是打 PK， 他们不是要炒作嘛，互相要那个要惩罚，对不对？就他们会炒得特别的厉害，但是我就不会。你帮我拿下外卖好不好？我开滴滴专车，有3个人在背后蛐他开专车背后有3个人在蛐蛐我，也是挺幽默的。大姐那个塌房了，我看了，她真的很不自律肚子有点大是吧？她很不自律。就是如果是我的话，我绝对不允许那种照片流出我任何手机的，绝对不允许流出来的。就是她为什么会这样啊？就是感觉是被报复但是我觉得在这个圈里冤冤相报何时了呢？对不对？就大家都是就是同命相连的人，就是我们就这一个圈里的人，然后直男不会来害我们的情况下，我们冤冤相报何时了呢？现在是什么职业？现在是我们现在是属于什么来着？因为我在某咖上不受欢迎我还买了曝光什么的，没有多少人喜欢。就是你还需要买曝光啊？人家不是平台就推理好不好？